速公路的西边呢，高速公路的西边。今年延平进了开台圣王郑成功大仙圣地，圣地然后加当卡最难见了，那新年加当卡最难见，开天圣地。开台圣王，开台圣王，延平郡王府，延平郡王圣王，延平郡王府，延平郡王府是这边，延平郡王府是这边，然后他们请呢，请的。
大家好。哦，开天宫前面，天大堂开天宫前方的开天宫，开天宫，亚空，红亚空，红亚空。红亚空自己，就是。上去啊，歌声啊，就谢谢啊。天空地宫，地下球放。
开天公园是在太子宫的。哎呦，在那用起来哦，拢袂使坐呢，在变做拢起来。看。那个情况，这个那有一个这样。现在休息一下，6点休息。哦，延平晋王湖，新营的延平晋王湖的王船啊。新营延平晋王湖的王船。高速公路的时间呢，已经到达高速公路的时间。开台圣王延平晋王湖，延平晋王湖开台圣王圣王，万成功大仙。